朋友不是需要时才去找，感情不是错过后才明白对方的好，缘分里有多少形影不离，最后若即若离，朋友中有多少无话不说，最终无话可说。距离不是难题，心的距离才是利器。时间前面无私，看清谁是故意假装，谁能同舟共济。真正在乎你的人，会在最无助的时候甘愿充当温暖你的空气。心里有你的人，我会为你默默付出，但很少让你知道其背后的牺牲。这个世上最该珍惜的是一直能陪在你身边的人。一个人一生中会碰到很多很多的人，缘尽时无需挽留，挽留住的只是无尽的惆怅；缘散时无需伤感，伤感过后只是无边的寂寞。不知不觉中有多少人已经离开，无声无息里又有多少人会一直在。再好的朋友缺少联系也会淡，再深的感情不懂珍惜也会断。谁能遥遥无期地等，只怕等凉了心；谁能无怨无悔的盼，只怕盼来了泪。少了一个名字，就是少了一个身影；远了一颗心灵，就是远了一份感情。朋友不是需要时才去找，感情不是错过后才明白对方的好。缘有深浅，守护了才有温暖；情有长短，珍惜了才有永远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